我就不服你了啊。对对对。那我就直接踹了。OK。3.8次，3.9次，3.10次。3.15次。你是在真咳还是你在？没事。给来点水，来点水，哎，水，来点水，水，来点水。那个。你油门就走是吧？给油门就走，油水果呀。开刹车还没开呢，那你得打开。随心所欲，然后想停就踩刹车。对，想踩刹车就想停就踩刹车就好。没事。你最帅，加薪加薪！谁刚穿的第一个？歇会儿，歇会儿。啥感觉都没有，我还能打，我还能打。谢谢。
在等着我摔跤的那一刻。真的假的？不要，还没开始呢。你要开始什么样子？来这边。哎，接过。我今天一定要颠到十个球。可以啊，可以啊，其他的都掐了别播。啥感觉都没有。真的。段嘉许可爱，不是本人。段嘉许尴尬，绝不是我。嘿，嘿，被我帅到。段嘉许有点中二，死不承认。还会杂技。段嘉许吃喝喝。I like to ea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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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at。妈真香，哎呀！妈真香，哎呀！段嘉许偷闲不住。这段掐了别播。没问题。好球！哇，我看到了，虽然没有进球，但还是跳了球是吧？不是本人，这才是我。1秒钟的瞬间就已注定2个人的故事由我决定3个字的答案没你认定如此肯定这才是我的实力。
看点不一样的。哎呦我的妈！没事，你可以先停一下，前面走开，随心所欲，然后想停就踩刹车，小心点，想停就踩刹车。亲爱的小摩托，它永远不会堵车。拜拜了，家人们。就像个冲浪一样，你要从手上讲，你不能扭这边跨这边，扭这边的时候要跟着这边，对。有尖叫这样。基本上是这样对稳，然后你刚才这只脚先放第一天滑，真的，真的。我想起来一个和你现在特别像的一个动物，八爪鱼。这是水母。我方从来没做过在戏里面，是不是？好像没有。这才可以。好了，现在 action。这个有点问题，我怎么吃的东西了？没事，我吃点胃药就行。准备。好，有。开始。来，准备。我们吃这么难受啊，那就别喜欢了，行吗？拜拜。资源，很好啊。下一场戏你的助理，比如说桑稚来跟你场戏。我是想的这场戏，下一场戏也得哭，但可能这场戏哭的是，就是比较忍着的，然后下一场戏我觉得可以放开点。我不能承认我知道。但是没有办法等我陪了。我其实是一直想就是说一下这个事儿，就是应该表演的这个态，应该就是没有场可以应该跟上自然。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嘉许前2天刚说过什么，过一段时间就要26，我比他还先26。篮球火看过吗？看过。真帅。Got you running in circles, I know. Get your paws off my Dolce cologne. Off my throne, 'cause you know you wanna walk away and forget about it. If we ever broke up, I'd never be sad. Think about everything I thought we had. If we ever broke up. If we ever broke up, I'd call your dad and tell him all the shittiest of things you said. If we ever broke up.整个高难度。兄弟，你行吗？我们一起再看一遍。用几个关键词来形容段嘉许的话，会怎么形容？温柔、强大。想到一个词，不知道能不能说哥哥。段嘉许对谁都好，你有什么话想替段嘉许辩解吗？他为什么说看起来对谁都好？就是在他小的时候，因为经历了一些不好的事儿，所以他可能在平时跟别人的相处中，他稍微一点点小小的情绪，或者说一点小小的举动，都会被别人放大很多，所以他就因为这个，就是要以笑脸去面对别人。你更喜欢哪个时期的段嘉许？是前期比较稳重的大哥哥，还是后面孔雀开屏的那个阶段？后面的会比较享受吧，因为后面的时候就会开始进攻了。段嘉许给桑稚送项链系安全带，微吃草莓，很多爱他的小细节，你会不会感慨段嘉许还挺会的？就是他的内心其实是在小心翼翼的试探的，就是我也不太懂什么样算撩，什么样算不撩。我个人感受啊，不能说他什么很会撩，就其实是他挺可爱的，我倒觉得段嘉许挺可爱的。段嘉许跟桑稚表白说：“我能追你吗？”这场戏给你留下什么样的印象？那场戏我印象还挺深的，因为那场戏它特别的长，它在剧本里面有3、4页纸，就是像这么长的戏其实不太好演。但那场戏拍完，我们都还觉得还挺有感觉的，就是他的那种小心翼翼的试探，两个人互相的试探，互相的拉扯，然后再到最后把这个话说出口，然后中间的这个过程其实看着还挺有感觉的，这个也是挺有趣的一点。段嘉许有哪些行为是你觉得很浪漫的？我看到那个烟花那个片段，我就觉得挺浪漫的。第一是他这个场景浪漫，第二是这个就是两个人在看同一个星空，然后看到同一片烟花。桑稚说我在看烟花，然后段嘉许他也在看烟花，然后立马把那个照片发给他，然后说了一句我也是，烟花很美。就这个烟花很美，其实我当时想象的是，他不光说的是这个烟花很美，他是说今天发生的一切，包括就是桑稚在他心里都很美好。这个是我觉得可能一些我个人会觉得比较浪漫的一些小点吧。
这两个人的相处方式都是在激励对方，让彼此变得更加优秀。在诠释的时候，是不是也很认可这样的感情？对，因为就是1加1大于2是最好的感情。剧里有多场吻戏？有哪些拍摄幕后故事吗？就是我拍这个戏还真的是学习到了很多，因为可能之前也没有太研究什么说这个什么接吻要怎么接，然后怎么样拍出来好看。但是像这部戏，我们都有在一起研究说怎么样子会更有美感，包括说露丝也给我推荐了那个有一个剧啊，然后我在拍的时候也有去看，然后看完之后就是也有去借鉴一下他们的一些比较有美感的方式方法，然后这样子来去弄，都得好好研究，才能呈现出更好的效果。我的世界欢迎你来到，引领我的美好，为你准备了些我不擅长的乖巧。我也欢迎你来到，光临我的孤岛，尽管来往岛屿里只有鱼和候鸟。可以畅想一下桑稚段嘉许的婚后生活吗？去父母家吃饭肯定的，然后不光去科技馆，然后去他的学校，去那个什么公车站，然后去那个他打架的那个小巷子什么的，都可以去看看。那段嘉许肯定赚了不少钱，就是给桑稚过上了更好的生活。赵露思一开始形容你是沉稳，你觉得拍完这部戏之后，他还会用沉稳来形容你吗？会啊，应该在他心里，只要他不看我以前那些东西。来到你的城市，走过你来时的路。大家看都看了，谁知道呢？现在一听到我来到这几个字，是不是就已经崩溃了？对啊，我看到今天又有人发出来了，还在网上面发，我真的是，真的是，你说他一个人看到，我都怕他影响到那个对嘉许哥的这个，以后他们看到我怎么办啊？年轻的时候犯的错还是总是要还的。好久不见这首歌还会在你的歌单里吗？听还是会听的啦。拍摄现场，芝芝有给你拍照，你觉得芝芝的拍照技术怎么样？他给我拍的还真挺好看的。最后给桑稚和段嘉许送上一些祝福吧。段嘉许，你是一个很好的人，你要相信自己，然后你已经做得很好了。有了桑稚在旁边，我相信你们以后也会越来越好的，对桑稚好一点。这幅图就是我有一个好哥哥。他虽然话有点多，每天都是在叫我好好学习，每天都是在让我听家长、听老师的话，但是他还是对我很好的。他是一个长得又帅然后又很好的人。今天我们一起去科技馆，我跟他听了他的愿望，我在想我也要早点找到我的梦想，跟他一起变得越来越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本来专门想明天如果不来就可以避免这种尴尬的场面。没事。这个存在。哦，对。辣子在哪？辣子在哪里啊？这个要吹吗？吹蜡烛。这个要吹吗？是会爆东西出来是吗？哎呦！Happy birthday！ 好，今天大家先收了吧。今天先收了啊，放个假。